常州人的餐桌上有这么一道菜，光是听声音就让人食欲大开。响油鳝糊选用的是与小拇指粗细差不多的小黄鳝。常州是物产丰富的鱼米之乡，所以人们对于小小的笔杆黄鳝也可大快朵颐。响油黄鳝的制作关键在于3个透：葱姜爆透以增其味，小火酷透以入其里，黄酒焖透以解其腻。随后装盘加入葱末，淋入高温热油，鲜美之味随着响油之音被推上顶峰。肉质鲜嫩可口，润而不腻。